怎么反应？来了也有歪的，来了很多歪的，但是歪的它改成不了的东西。你设计的片就是0.6，如果0.8的片就没那么歪。这个后续你们那边如果有一台，你就跟我自己开一台拿出来，我会站到一个。我还有一台呢，我他妈这个模型我还问你，真的，我那天打包的时候拆出来一看，少了一袋子，哪个少了一袋？啊？现值少了一袋，少一袋，真的少一袋。一箱里面少了一袋，一箱里面少一袋，那不就是有短装的吗？短装那我怎么反应呢？就没有熟，真的不是骗人的。一袋多少个？我问一下，看给他们厂商说一下，妈这样搞不行啊！他也不是故意的，他是员工故意的。假的。见你赢了吗？我不少。哇，他们这一排几分钟看完？第一版。不问题，好快呀！还要看什么样的人，真的是那样，每个人的潜能是不一样的。现在的人做事就不比以前了。那肯定的，他现在技术。对呀。你去店里来做手的话，再说那你做吧。